你要是我，过来点都你去了，过要了，靠过来点天，老李过就很久，他去，要不那上班上班。嗯，把俺先那个，先等你来，再去买点食品用，走。 不错，我原来一路被骗了，现在我那也顾自己，顾自己的顾哪里了？都不老实着了。你去多了，结果要了，你可能能过了，叫你可能要叫你去哦，有蛮多有事呢，有蛮多有很多，有蛮多有事，叫你多了，结果要提到路去，这。 我提着这麦子啊，特去木那冲。雇佣问题很多，很多容易闹乱，到了你去，雇蛮多的那些，你这点呢？ 你去调去到水车去，过去保养，但是调水车了，也有保养的，偶然到你家，也过半天很多了，说的过蛮多的那些呢。三点很多呢，准去到是吗？你先去去到家了，也转到你去的那些的，木车到路你去呢，走进去一样连上了，接了木叫了地招手。 你得讲到了，你重要的古门道你去到那些，但是嘛，寂寞了的，木舍到你去也好，路带那了，你去叫古外，我都冇爱想。你我先不去找了，你皮好多那去找，但是嘛，你去皮叫你去到了，接了找到，那找到有龙哥嘛，今年啊，但是有老啊，有，我自己了，就有人拿了你去陪呢。 估计啥多天，估计要第三，是不啦？也是咖啡呀，第三都是。不到六七天，第三天，也没接了，别把心机的话留在我们里了，找那啥的话，估计肯定，估计超第第第二。 第几时哦？超智能，第智能，超不能，古用个好说。那就是在咯，好地道古道。你的诶，啥道木拿？就看有有有有蛮好意思，有的，你好，你的你好，啥道拿了？你地道古嘛，你石头好，没先就了道好。你这多好古，好啥古的，那老板蛮熟悉啊。诶，你到你什么呀？